朋友们，你们好，我回来更新了，一周不见啊！今天我们来玩的是一套这个大殿黑王皮卡羊。好，目前的话是达到9647名啊，这个杯数不是很高，我这赛季有点忙，然后我这个病呢还是没有好，所以打的也不是那么积极。不过这套呢，相较于皮卡锤比较注重于防守，特别是遇到气球啊或者野猪之类的，防守起来会非常轻松啊。我们来看看我是怎么玩的。好，第一局的话我们打的就是这套皮卡锤啊。我们皮卡羊打皮卡锤的话是有那么一点点优势的，因为我们这个羊啊是可以当解这个锤子，然后进行一波非常强力的防打的。对方一开始沉底了个锤子，我们跟一个电法，这时候我们手里应该捏一个大皮卡或者大电，因为对方可能会跟一些后排或者一个大电闪掉我们的电法，所以我们要做好准备。这里用我们的大皮卡吃掉对方的后排啊，这个时候我们可以进行一波非常强力的反打。这个小亡灵的话我们不用管它，另一路我们出一只羊进行两路的进攻，这样子对方会守不过来，对方只有一个刺客可以来防一下我们的这个羊，但是左路是管不了了，手里一张小电，电了也没有用，这个左塔是直接就爆炸了。这个刺客过来的时候我们可以选择用黑王或者刺客来接，我选择用刺客因为比较便宜，然后如果对方用这个锤子来溜我们刺客的话，刺客还可以撞一下，让这个我防守压力更低一些。对面这个锤子是用来没有用来溜我们刺客，不过没关系啊，这个刺客还可以再冲一下对方的黄毛，我们这个黄毛还是可以砍到我们塔的，所以我们出一个黑王让他冲起来把这个黄毛给锤死。我们这个黑王还是可以冲过去反打的，这个时候我们可以看一下红方是出什么东西来防守，对方出了一个闪电法师再加一个亡灵，我们成一个游侠把它解掉，对方这个刺客想偷我们塔，我们直接让他撞在钢板上面，下一个皮卡在中间，然后进行一波反打，这个时候对方可能会憋一个皮卡出来切我这个游侠，所以我这个电法要时刻捏在手上，那这个电法配合我方的皮卡的话是可以解掉对方的皮卡的。好，对方这个皮卡出来了，我们直接电法补上去，然后这样的话敌方的皮卡就对我们造不成太大的威胁。在这个时间段的话我们是还有两个满血的塔，但是时间只剩下一分钟了，对方必须主动进攻，所以我们可以采取一种非常防守的作战方式啊，这样子拖到时间到就可以了。我们用羊可以把这个锤子给定住，然后完解掉，因为两个黄毛啊被减速的话是完全碰不到塔的，对方踩了一个电法来控制一下我们的羊，但是没关系，我们羊已经做到他应该做的事情，对方这个刺客想偷我们塔，再让他撞在钢板上一刀砍死。不过我们这个皮卡一出啊，让对方抓到了机会，我们用这个电法配合黑王的话可以打掉这个对方这个皮卡一半的血，然后再用这个刺客来吸引一下对方这个皮卡让他往回走，然后再电法把它收掉。我这里的话应该是失误了，我应该会有更好的解决方法。我们这个羊来控制了一下对方这个锤子和小亡灵，但是羊血不多了，所以没有进行一个很有效的反打。我们用这个黑王来吃掉对方的这个刺客，冲刺掉一个盾，然后把左边的这个幽灵也给砍死。这样的话就只剩10秒钟，对方是打不进来了，我们也是拿下了这场比赛。总之来说呢，我们要是皮卡羊打皮卡锤的话，我们是有那么一点点优势的，因为对方这个锤子啊是很容易被我们解掉的。好，第二局的话我们打的是这套小飞气球啊，这套小飞气球的那个特点呢就是过牌非常快，所以即使我们有这个蛮羊骑士，我们也不能太大意，因为经常对面可以在我们之前，在我们过出第二张蛮羊骑士之前就过出第二张这个气球啊，所以也是有一定难度的，虽然我们有一点优势。对面这个兵人啊已经走到桥头了，这个时候我们需要捏好我们的羊，让随时准备减速对方这个气球。不过对方很聪明啊，下出了一个在桥头下出了这个蝙蝠来吸引我们这个羊的注意力，这样子对方气球是可以摸到我们塔的，我被逼出了一个气球，这个是不可避免的事情。这个火枪手我们可以卖一下，不过我脑子一热电了下去，这让我陷入了一个完全没有费的一个窘境啊。这个时候对方肯定已经刷出了第二张气球，但是我是肯定防不住的，这个时候我们只能考虑怎么跟他换塔。对方水人出来了，我就说兵人出来了，我们完全防不住，所以我们兵人我们黑玩家这个刺客去偷对方的左塔，但是这两个显然是不够的，所以我再憋出一个游侠，但是即使我们出了这个游侠，这个塔还是打不下来的。
另一路的话，对方预判了个矿工啊，倒是什么都没抓到，因为我根本没有什么东西可以防的。这个气球摸塔了，我们憋出一个电法，让他少打一下。电法如果这么下的话，我们电法是可以往左路走，然后给对方造成一点威胁。不过对方这个时候啊，完美的雪球打过来，让对方的这个火枪手完美解了我们这个电法，很厉害。这个火枪手过来的话，我们卖掉就好。现在我们是肯定不可以出羊的，因为我们的羊要留给对方的气球啊。我们现在浪费了，可以成一个皮卡，但是不要出任何卡牌，因为对方随时可能用气球跟我们换。所以捏好我们的羊，随时准备减速对方的气球。对方很聪明啊，就在那个气球后面跟了小骷髅，这样子让我们的羊凭运气是挺难锁到对方这个气球的，还是给他砸了一下，很难受。不过我们左边有一个盲血的这个皮卡进塔了，现在我们放出了一个完美的小电，电到了对方的这个蝙蝠和小骷髅啊，让我们直接破了左塔。这一波的话，我们是打回来了一点，不过我们塔只剩一天血了。我们这个羊还是不能出的，我们可以沉底一个电法。然后另一路的话，我们注意到对方国王塔血比较少，我们也可以沉一个刺客。然后这个时候对方火枪手加冰人，我们可以电一下，但是意外电到了一个气球，这是一个很不错的收益。我们用黑丸抓对方的矿工，然后对方的两个火枪过来，我们可以用这个刺客冲掉。另路我们的刺客已经把对方的那个国王冲到斩杀线了，这个时候我们已经可以斩杀对方，但是对方这个气球过来我比较怕，所以我们先防下这一波，用羊减速对方的这个气球，然后用电法抓对方的矿工，然后再等对方出牌找机会斩杀，因为这个是有机会避雷的。好，对方出牌了，斩杀，可以。好，最后对战呢，就是我们的死对头 2.9 速弩了。我们这套皮卡羊打这个速弩的话，我们就不要有那个能破他塔的那个想法了。我们出牌需要非常谨慎，就是比如说现在我就沉底了一张黑棋，然后我发现对方过了一张小骷髅，我就觉得不妙，对方出了这个小骷髅和滚木，对方可能是要么宿珠要么连弩，再加上一个小冰晶，要么宿珠要么连弩，所以我们得再加一个那个弓箭手，铁定是连弩没错了，所以我们得那个出牌非常谨慎，留好我们的费，出我们的坦克来扛这个连弩的伤害。就即使我们已经满费了，对方要是不出牌我们也不要出，对方过来一张那个电塔我们也不要出，因为我们出电法还是出什么其他东西都会被他抓住机会。我们出电法会挨一个火球，我们出这个皮卡会被他直接换路连弩。这个小冰晶过来，我们不要卖，直接小电把它解掉。对方成了一个弓箭手，我们成一个电法，可能会挨火球，所以我们可以换着成。另外一路的这个弓箭手我们用刺客解掉，但是要等费满了才可以下这个刺客。就是我们跟连弩打的话，我们需要非常有耐心，我们不能太急，一旦我们急了被对方抓住机会我们就输了大半。这个弓箭手过来，我们用游侠解掉就可以了。一样，即使我们满费，对方要是不出什么弓箭手的话，我们也不要出牌。我们现在满费了，但是已经领先对方四费，但是我还是不出，我不想被对方抓住机会。小冰晶过来，我们不卖电掉。弓箭手出了，我们可以再沉一个电法，因为我目前为止还没有挨过火球，所以我再沉右边。对方这个连弩出来了，我们极限大皮卡桥头下，不是桥头下，塔前下，这样子可以扛更多的伤害。我们用这个羊来控一下对方的牌，这样子对方不会把所有的防御精力都集中在我的左边。我们用这个游侠偷一点血，这样子可以保证我们在血量上有优势，在时间结束的时候会判我们赢。接下来对方又立了一个弩，但是我这个时候趁凑巧下了一个黑王，我们电法打断他。最
最后补上我们的皮卡来扛伤害。现在已经时间已经倒数了，我们需要进入一个拖时间的模式。正所谓这个进攻啊，就是最好的防守。我们需要拖时间，就需要不断进攻，不一定要不断进攻，只要在不浪费我们这个单位的情况下进攻就可以，拖住对方，拖住对方，不让他立更多的弩。电塔被我们这个羊给控住了，对方立了个防御弩，我们直接桥头一个皮卡攻一下他，拖时间，主要是目的是拖时间，一般我们都不会打进去，但是能拖时间就是好事。我们刺客再冲一下，这时候我们需要攒点费，因为我们这个一会儿再继续攻下去会没有费那个防对方连弩的。敌方又放了一个防御弩，我们需要想办法把它拆掉，但是我们不能把兵都扎堆在一起，所以我们在左路放一个黑王给对方一点压力，然后在右路再放一只羊，想办法把它撞掉。顺便这个时候我们需要看一下对方立的建筑，如果合适的话我们就可以把它垫掉。好，接下来对方那个防御弩被我们拆掉了，我们跟一个皮卡再进攻一波，因为只差一分钟了。我们的游侠又蹭了三箭，对方这个血是远远落后于我们的。我们这个羊和对方的这个弩是同时下了，我们跟上一个游侠再蹭几箭。不过这个时候啊，我这个刺客过去被对方一个火球炸掉了，导致我皮卡放晚了。不过没关系，我们补个小电就可以。对方现在20秒了，光刷火球也是刷不过我的，所以我们现在只要挡好伤害，再补一个大电，让对方的血量更少，然后防好我们的右塔左塔就可以了。就打连弩需要的是耐心，不要急，因为急了你可能就会被对方抓住机会，然后连弩一锁塔你就完蛋了。好，本期视频呢就差不多到这里结束了。就我很遗憾的告诉大家，就是我的那个病呢是还是没有好，然后讲话呢现在也是很吃力。我差不多这个视频是我一段录音拼出来的，因为我没有办法连续讲太多时间的话，因为我会突然咳嗽，然后这导致效果会非常不好，所以。然后再加上这段时间就是意大利这边啊也疫情爆发，所以我这边需要多注重一下我的身体啊，因为我是没有得这个病的，因为我是在这个疫情爆发之前就已经生病了，所以我是觉得自己没什么大碍，但是我会努力把自己给治好的。各位再见。